小行星警报，地球的新宇宙威胁。滑动了解小行星2024-14以及中国为保护我们星球所做的大胆回应。中国的行星防御力量崭露头角，新团队成立。中国成立专家组应对小行星威胁，聚焦2024年。年4，小行星在2032年撞击地球的概率为2.3%。全球合作，中国将自己定位为宇宙防御的关键角色。2024-YR4，一个迫在眉睫的威胁，撞击概率。NASA 将概率修正为1/43及2.3%，潜在日期2032年12月22日，预计撞击可能的位置：太平洋、大西洋、非洲、南亚面临风险。中国的宇宙防御战略，先进的跟踪技术，开发预警系统，偏转研究，探索创新的撞击预防，全球合作，加入国际防御努力。未来计划：小行星偏转任务，2027年。中国重新安排任务发射，目标小行星2015 XF261 261，双重任务，观察并撞击近地小行星，展示中国的太空探索能力，为最坏的情况做准备，希望得到最好的结果。面对这一宇宙挑战，全球合作是关键。保持对小行星防御工作的了解，并支持太空研究，共同努力，我们可以保护我们的星球。分享这篇文章，以提高对行星防御的认识。